文姨娘和秦姨娘来了。给侯爷和夫人请安。给父亲请安。都免礼吧。坐。侯爷不在的这段时间，妾身一直都……啊，我们玉哥呀，读书更加用功了，连夫子都夸玉哥文章好呢。嗯，不错。我们钟哥也很用功，钟哥，快去。钟哥，这一年书念得如何？可有进步？钟哥，快给父亲备一顿呀！侯爷，钟哥年纪还小，这人一多，有点害羞。侯爷，这次你又立了大功，除了太子少师衔，圣上可还有其他的封赏？我回绝了皇上加赐的爵位。今日时候也不早了，妾身就不打扰侯爷夫人休息了。妾身先行告退。妾身也先行告退了。孩儿先告退了，父亲。侯爷，为什么？我用它来换陛下对海禁之事松口。海禁一日不开，海盗便一日不绝，黎民百姓便一日不得安生。侯爷，你天天念叨着黎民百姓，可曾想过我和钟哥？你明明知道，我一直盼着你得个爵位回来。此事莫要再提。莫要再提。你知道我这个永平侯夫人当的有多难吗？你站住！月娘，你以前不是这个样子的。那我为何会变成这样？你难道不知道吗？月娘，月娘，月娘！以后家中之事，让二嫂和丹阳多帮着你些。你是嫌弃我重病在身，不配当这个家，还是嫌弃我不配当你永平侯的妻子呢？你好生歇着吧。夫人，
你看看，这么久没见了，他却连好话都不敢跟我说一句。夫人，侯爷他只是性子冷，他心里还是有夫人您的。唐妈妈，别再说这种话安慰我了。侯爷生性冷漠，他所有的心思都用在保家卫国、光耀门楣之上。我只盼着钟哥将来有出息。于哥虽然只是庶子，但自小聪颖，人见人夸，而钟哥却因早产，身体虚弱，学业进展得缓慢。我怕再这样下去，于哥迟早会威胁到钟哥的世子地位。夫人，徐家向来嫡庶分明，即便是玉哥再聪明，我想太夫人是不会让玉哥越过真哥的。太夫人是嫡庶分明，但侯爷并非如此。原来我还指望着侯爷再得个封赏来安抚玉哥，往后钟哥也能顺利成爵。如今也不成了，我再次是一切安好，可我这身体就怕我定要在死前为钟哥铺好前路。侯爷，夫人已经睡下了，小人也向大夫打听过，夫人的病情一直没有起色，最近这段时又不太好了。可叫刘太医看过了？已经看过了，如今给夫人调养的大夫就是刘太医引荐的。侯爷，我给您换份热菜。算了，撤了吧。